对于 Linux 操作系统，如果大家有上传下载文件的需求啊，就是比如说从我们的物理机上传下载一些文件到这个服务器上，上传一些文件这个到我们这个电脑上啊，虚拟机上，或者从虚拟机上啊这个下载一些文件放在我们的物理机上啊，当然了，不能说虚拟机，应该是远程主机啊，远程主机，甭管是公司的服务器也好，还是这个你自己的一些服务器，远程服务器也好啊，都可以通过这个 XShell 里面，我们下载 XShell 的时候，我当时我记得让大家下载一个 XFTP 工具，那个 XFTP 就是用来专门做文件上传下载的那个工具呢，我也给大家准备好了啊，就在这儿啊，就是它双击安装一下即可，安装的过程呢就在这儿了啊。你第一次点，如果你没有装 XFTP， 当你第一次点击 XShell 的这个功能的时候，它会提示你下载这个地方呢，你就不用下载去了，我给大家下载好了，你就直接双击安装就可以了，安装就下面这么几步啊。然后安装完了之后，你都不用运行 XFTP 啊，你不用自己主动运行它啊，然后你就点击完成，然后你再回到 XShell， 你再点击它，一点击它，它就自动帮你打开这个 XFTP 工具了，因为它俩是一家生产的，所以说自动做关联，好吧？就说我再一点开，就这个效果了，就打开了 XFTP， 看了吗 ？XFTP 啊，而且直接就和什么呀？和我们 XShell 当前这个连接啊，就连接上了。啊，比如说你想上传个文件，比如说在它默认连接的是 TMP 目录，是不是？那我现在啊，在这比如上传个文件，上传个比如说学习前准备吧，双击，哎，一双击，或者是直接拉动过来也是可以的，好吧？啊，想上传多个文件呢，选中右键，传输没有是吧？直接拉，直接夸一拉就拉过来了，好吧？这就是上传过来了，不信你看啊，已经过来了，然后 ls 查看一下，你看学习前准备啊，是不是在这儿呢呀？哎，我如果是不想要它啊，我可以直接在这操作删除，应该是也是可以的啊，在这直接操作也可以删除，看了吗？在这 ls 再查看，是不是就没有了呀？对吧？哎，如果说你有上传文件的需求啊，你就用这个，你给远程服务器有上传文件的需求，你就用 XFTP 即可，好吧？啊 ，XFTP， 这是这个工具的介绍啊。好，关于上传文件后面我们还会讲到啊，后面除了用 XFTP 工具之外，我再教给大家一些其他的手法啊，现在这个呢是暂时你可以先用一下啊，我先关掉它，我现在先不用啊，关掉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停一下视频啊。